他们认为不能面对挫折的孩子是不健康的，因为处理挫折是长大之后人生中的一大核心技能，所以孩子当然必须得学会，不能叫孩子面对挫折的父母是一个失职的父母，得用这些小小的挫折来训练婴儿，培养他们的韧性，并在他们2到4岁期间慢慢解除原本自我为中心的世界观，他们就能真正的成为家庭或者是社会的一份子。因此法国的专家跟父母都认为，适时对孩子说不，可以避免孩子被无限的欲望而吞噬。再来呢，就是规范并不是严厉，而是一个框架。那曾经有一位法国保姆说，他不愿意帮美国人带小孩哦，就是因为他遇过了一个美国家庭，觉得说美国人呢，他就是随便让孩子怎么样就怎么样，他们不会给孩子一个规范。他说他帮美国家庭呢带过有3个孩子，那年纪方面呢是8岁、5岁跟1岁半。5岁的小女孩呢，每天把哭都当成一种运动。那这个保姆认为呢，对付这个女孩最好的方法就是不予理会。但是每次她哭呢，她妈妈就无法接受这件事情，并且就是跟保姆有所这样子争执，然后只要女孩一哭，妈妈就冲过来满足她所有的需求。那8岁的哥哥就更糟糕，无论答应什么，他对要求越多再越多，那一旦你拒绝呢，他就会发出更加恐怖的嘶吼。所以呢，这个法国保姆也下了一个结论，在这样的情况下呢，如果你不给孩子是一个框架，他想要什么都给他，他们会慢慢变得迷失，变得自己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而变得歇斯底里。相反的，如果一个家庭他比较有规范，一切就会比较顺利。这样子的规范呢是个框架，而不是父母的很严厉的态度。那这个保姆决心想要辞职呢，也是因为那个美国妈妈呢想要他帮孩子准备减重餐点，但是这个法国保姆坚持孩子在长大期间必须要吃3餐正常均衡的饮食就可以了。那他有一天发现，每一次只要他离开家里以后呢，这个美国妈妈就会开冰箱给他们吃东西，吃冰淇淋啊，吃任何他们想要吃的东西。他觉得这样太严重了，所以他就选择了辞职。所以我们刚刚讲了2点呢，我们就知道说法国人呢，在他们是小孩的时候呢，就遵循1天3餐并外加一个点心的规则。当然就是你长大之后就可以比较好的维持身材啦，就是都吃健康的东西，原型食物，可以在3餐定时吃饭，并且不在其他吃饭时间呢你吃其他食物。然后再来是睡觉的法式停顿，也是一个等的文化，不管什么年龄的孩子他们都可以乖乖喝奶。并且在法国餐厅呢，作者也说到了非常多小孩都等着乖乖的用餐，这也是我们努力的方向。那在下一点呢，我们用仪式感和日常生活来培养耐心。那作者的法国朋友说，他从来都没有刻意培养孩子的耐心，他只是在家里重复几个仪式，就像是早上想要吃的糖果或饼干，那他们一定要等到下午才能吃。其实这我们前几点的时候就有说到，到了点心时间也不是想吃什么就吃什么，而是家长按照分量跟可以给孩子的食物给他。那家长限制分量呢，也是让孩子学习自制的一个开始。那他们的仪式感就前面说到了，每个周末都会跟妈妈一起烘焙，因此他们的3餐跟点心时间都成了培养孩子耐心的工具。并且关键的不只是吃东西的时间跟内容而已，而是对象。他们用餐呢都会跟父母一起用餐，并且都是一道道上的哦。
包含开胃菜、主菜跟甜点，并且根据联合国儿童基金会的调查，法国15岁小孩和父母共进午餐跟晚餐的比率高达90%，这应该是之前的数据。那我必须要说的是，现在其实很多都是职业妇女。那我觉得只要做到一餐全家有一起共进，我觉得就已经非常非常的足够了。那在下一点呢，就是观察跟理解。观察跟理解这件事情，我应该讲了非常非常多次了。作者也在书中讲到一句话，他说最糟糕的父母就是你的小孩非常专心的在读完，在玩他自己的东西，而你却拿着蔬菜，你要把它塞到他的嘴巴里面，就是你不知道孩子现在真正需要的是什么。那他也说了，孩子专心做某件事情，不想受到干扰的时候，家长还走过来干预，但是当孩子真的需要父母的时候，父母又不在身边，这种父母就是最不称职的父母咯。那因此细心观察是最重要的。所以这是在儿童照护中，不管你找的是 daycare 或是保姆，这就是非常重要的一环，他可不可以细心观察你孩子的需求。他要说应该孩子的需求、情绪、兴趣以及能力，并且能够孩子有正确的互动。因此如果他也说到，如果母亲有罹患情绪上忧郁症的状况的话，就没有办法照顾孩子，那是因为他没有办法去细心观察并且有耐心别人的感受，所以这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那他作者也在书上有讲到说，他一个医生，他提到他的自身经验，他的母亲有时候专制的很难让人接受，有时候对他又疏于关心，就像是他想要骑脚踏车，因为危险他的母亲就不给他骑了。不过当他在学校代表学校致辞的时候呢，他的母亲却又缺席，这对他来说是他人生中其中一个遗憾。那再接下一点，就是在一定的框架下给他最大的自由。那我们在说有耐心的时候呢，其实我们有点潜意识可能认为说，我们生那个有耐心的孩子，生那个很乖的孩子，是我们走运了，是我们 so lucky。 但是我们应该是要觉得说这件事情是可以后天培养的，并且呢作者在书中有提到，若孩子想要什么东西就立刻得到的话，会非常的影响生活品质。他也分享就是作者的法国朋友，他提到他跟一个美国家庭出去玩，他说最令他抓狂的是，他们的小孩总是在打断大人聊天，并且他们的小孩也没有固定的用餐时间，随时想打开冰箱就打开冰箱，随时想吃什么就吃什么，而且父母从来也没有说不。那他书中也提到，法国人认为美国小孩做事没有明确的规范，并且他们就会放任小孩肆意妄为。他们心中有个框架，这个概念指的是小孩必须严格遵守形式的界限，家长要非常的坚持，但在符合框架的范围内，小孩是可以自由自在、随心所欲的。那他也提到，他的美国作者的美国朋友带着小朋友来法国玩，通常大人不是忙着追小孩，就是忙着照顾小孩。那在准备晚餐的时候，他的朋友跟先生就是都已经到厨房问他说能不能快一点，因为他们的小孩已经等不及了。用餐的时候，他们的女儿就爬到了餐桌底下，他就说他们女儿只是累了。那可能对这个在法国生活一段时间的美国人来说，用餐的礼仪其实已经相对来说变得比较重要了。那这对父母就在谈说，他的女儿的阅读能力很强啊，可能到一家自幼的幼儿园。那在这个时候呢，他朋友的女儿就咬了他的脚。那这个故事呢，就提醒我们，其实有时候孩子小的时候，他自不自优，跟他一些学科上的能力，其实都没有教养还来得重要。这是家庭教育能给他最大的礼物。
那在下一点呢，就是学习面对挫折是人生的必经之路。那我们刚刚讲了这么多呢，总结下来，育儿它就是一个价值观哦，并不是很 physical 的一个方法，因为每个孩子的个性都不一样，你必须要因材施教。如果孩子可以变得冷静并且有智慧，并且学会控制自己，这样子的孩子其实会更快乐，而在这个同时让孩子学习去面对挫折。那在下一点呢，就是尊重孩子并教养在对的时机跟场合做对的事情。那如果你希望孩子快乐呢，并不是让他去避免遇到挫折，而是要让他知道有些事情不可以做，有些事情可以做。所以在对的场合做对的事，在对的场合穿对的衣服，给他们的挫折并不是告诉他们不准玩乐，或者是不抱他们，应该是尊重孩子个人的个性、节奏跟个人特色。这就是为了让孩子知道，他这并不是这世界上的唯一的中心点，也并不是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人。也因为这样呢，他说在法国巴黎是很少会看到有家长会让孩子穿公主装上街。那穿公主装呢，除非是有重要的 party 或是他们在家里，他们才会这么做。那作者也提到，他有一次带女儿出去逛街，然后他的女儿就到处的扯衣服。那当美国作者他觉得他女儿这样子，在他这个年纪做这样的事情是正常的时候，那个店员说了一句话，他说我从来都没有看过小孩这样子的。然后他一被讲了之后，就非常的就是觉得有点不知所措，然后就赶快走出了这家店。因此可能我们认为小孩怎么样的，其实他可以做的应该是更加的完善，因为他们的认知能力其实比我们想象中的还好。那为什么家长必须要坚持一些原则呢？是因为对孩子屈服之后，他就是一个恶性循环，他知道只要他哭，他就可以得到他所有的东西，因此他们就不用等了，他们就是只要一尖叫，只要怎么样，他们就可以有糖吃。那法国父母中有个原则，唯有心理不健康的小孩才会苦恼，拒绝就会崩溃，或是一直烦人，或是乱抓东西。他们觉得这样子的小孩是非常心理不健康的，所以他们常常会把小孩突然的无理取闹，或者是奇怪的要求呢，当作一个 you know like没有道理的奇想，因为这样子呢，父母也就能勇于拒绝。那他们应该意识到，小朋友会有很多需求都是不合理的，就像是他们随时都要吃东西，随时都很饿这件事情。那再来呢，就是让小孩面对拒绝，那最好的例子就是，如果他今天想要买一个玩具，你要怎么跟他说呢？那法国心理学家 Christine 有说到，如果孩子突然吵着要买某个玩具呢，应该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冷静并且温和地告诉孩子，他们当天并没有任何计划要买这个新玩具，并且帮孩子转移掉这个注意力。在这个过程中呢，应该持续的亲密的跟孩子保持沟通跟眼神接触，并且让孩子彻底的明白他不能想怎样就怎样，必须让孩子了解他不能肆意妄为、予取予求。所以他们不觉得给孩子一点挫折就会让他们的心灵上有阴影或者因此受伤。他们认为不能面对挫折的孩子是不健康的，因为处理挫折是长大之后人生中的一大核心技能，所以孩子当然必须得学会，不能叫孩子面对挫折的父母是一个失职的父母。哇，这在书中讲得非常非常重，就像是在煮饭的时候，其实这状况真的很常遇到，因为我想煮饭的时候 Mira 就会要抱抱，然后我也在这本书中找到了解答，就会跟他说解释现在不能够抱你是为什么，因为妈妈煮饭很危险，现在不能抱你，即使孩子不能接受
应该要坚定立场，不行就是不行，但是我们让孩子去宣泄失望的情绪，并且告诉他说 OK 妈妈，那再抱你三分钟或者是两分钟，那妈妈就要回去煮饭咯。并且法国人相信小孩就算是小婴儿也具备理智，他们可以接受教导的。所以根据这个观点，他们就是作者说，当他女儿要哭的时候就赶快跑去喂奶，这种做法就很像是在面对一个失去理智的人，必须要赶快去完成他的需求。那在相较之下，期许孩子可以耐心等待，才是我们对孩子身为个体的一种尊重。那在练习睡眠的过程也一样，法国专家认为孩子在成长的过程中呢，面对拒绝是非常关键的一步，这样一来他们才会了解这世界上还有很多其他人，并且不是只有自己的需求才是最重要的。那在这样子延伸下去的下一点，就是让孩子明白他并不是世界中心。那在法国儿童心理医生 Anne 这种教育方法，他从3到6个月大就开始，这时候呢，家长就要适时的让他们的小孩学会等一下，并把时间带进孩子的意识当中，像是我刚刚说的，三分钟之后我妈妈就不能抱你了，我就要回去煮饭了。只要日复一日秉持着爱心跟耐心持续的练习，我们都要相信他可以做得到，并且用这些小小的挫折来训练婴儿，培养他们的韧性，并在他们2到4岁期间慢慢解除原本自我为中心的世界观，他们就能真正的成为家庭或者是社会的一份子。他有说的非常有趣，就是这种解除自我中心的这个并不是这种惊天动地的一件事情，但是它就是每个孩子的必经之路。因此法国的专家跟父母都认为，适时对孩子说不可以避免孩子被无限的欲望而吞噬。家庭心理医生曾经告诉作者，基本上幼儿的需求跟欲望是无穷无尽的，这是生物的本能，而父母的职责就是让孩子学习停止所求，这也就是挫折的功用。但在阻止孩子无节制的要求的时候呢，小孩子往往就会哭，就会发脾气，但家长不应该误认为孩子不高兴而就停止了这样子的教养方式。如果父母不能听孩子哭，不愿意逆孩子的意的话，他们永远都没有机会去面对挫折感，并且最后会被心中的欲望困住，只能面对自己无止境的贪婪跟需求。如果没有做阻挡他的话，他最后最终长大，他就必须要自己阻挡自己，这样会比接受的父母的管教更令他感到焦虑。如果我们父母不辅助他的话，他以后长大了，他就变成是自己的功课了。那再来，我们终于讲到最后一点啦，能够面对挫折的孩子更快乐。那这一点其实在前面已经讲了非常非常多遍了。总之呢，面对挫折的孩子比较任性，那也比较快乐。这样子的教养方式是让孩子学会等待，并且他也就是所有一切教养的基础。那另外一个原则呢，就是婴儿应该融入家庭节奏跟家庭生活之中，而不是父母一昧的去follow 婴儿的生活节奏。这当然需要一点时间让他们循序渐进，那这样子一来，大人小孩的起居生活习惯饮食都会差不多，那大家就可以一起用餐了。也就是说，理解婴儿有自己的生活方式，
父母有自己的生活方式，那家人在一起的时候呢，有家人在一起的生活方式。那最理想就是在父母的生活方式跟婴儿的生活方式中取到一个平衡，就跟夫妻生活是一样的，在男方跟女方在中间找到一个平衡的生活方式。那在作者在书中就讲到，你们和宝宝有同样的权利，因此所有决策应该是大家各退一步的协调结果。好，这些是我觉得非常非常宝贵的一些资讯，我觉得帮我在整个在 Mira 的成长过程中，我觉得帮助我非常多。就像有时候我真的必须要跟他说 no 的时候，我必须就非常的坚持并且自信。当然最重要的一点呢，当然就是有个快乐和谐的家庭，那不单单只有孩子哦，当然父母也是。那就希望可以分享给你们，那希望我们都没有一个听话的孩子，而是一个能够独立沉着思考理智并且有智慧的个体，并且能够成长成他想要成为的最好的自己。好，那 see you next time， 拜拜。